好在台风天，警消都绷紧神经，不敢大意。新北市土城区一处废弃房屋的围墙就承受不住强风倒塌之后，压到停在一旁的小客车。还有一个社区传出了火警，2名妇人受困火场，所幸救出送医之后都没有大碍。 砖块散落一地，在一旁的小客车挡风玻璃整面碎裂，车身被砸出不少凹陷和刮痕。新北市土城区一间废弃房屋的围墙疑似承受不住强风吹袭，应声倒塌，直接砸到停在一旁的小客车。车主听到声响，出门查看，发现车子遭殃，报警处理。 同样在土城，台风来袭的清晨4点多，发生一起火警，现场警铃声大作，住户们紧张地聚集在1楼。当时有2名妇人受困屋内，住楼上的里长赶紧报案，立刻冲进火场救人。我就赶快拿了灭火器，先上前去灭火这样子。那我还另外找一个人，就是因为刚好里面有人，我们刚好去救人，就一个救人，一个灭火这样子。里长救出96岁的妇人以及她的女儿，妇人意识模糊，手脚有烧烫伤，她的女儿没有大碍。 研判起火地点疑似为客厅的神明桌，消防队到场后顺利将火势扑灭。所幸妇人送往亚东医院后没有生命危险。那我们第一时间我们就出动5个单位，125人到达现场。那我们还在10分钟就把整个火势控制。台风麦德姆彻夜吹袭，各地传出大大小小的灾情，让疲于奔命的消防人员度过一个不平静的夜晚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